其实你如果要看过去10年，就觉得说事情发展的比过去还要来的变化莫测。应该大多数的企业家都有这种感觉吧，就是你几乎守成是，不要讲不易了，几乎是不可能了。想要墨守成规，几乎是不可能。每一个企业家，我想现在最 anxious、最怎么讲、最心慌啊、最心里不安的，就是说，到底他在数位化的脚步上跟得上跟不上时代。这个我们也一样啊。以前说老实话，我是对他的领导是不太服从的，因为我们做什么，他都是往负面的想。应该那个时候是1980年代末期，那时候其实我花了很多，大部分时间都在买卖土地。我做了几个地都是，我爸说你怎么会去做这种事情？那是全台北市所有那时候做建设的人统统摸过啊，这是一个技师工业，分3房，要盖100多个营长。然后我去碰，我爸就跟我讲说，你也可以用怪气啊，他意思说，人家这种3头6臂人都来弄过的东西，你哪有办法？但是那时候我们很傻，就是好吧，你要来抽烟，我就跟你抽烟，跟你靠啊。但是我父亲就是一直提醒我要小心。后来想一想，这个 training 也，所以有很多人认为说我比较严谨，其实我是应该是我父亲最大的教导。就很多人过去在讲说，哇，你们都会危机入市，谁知道？谁知道说以后会变转机？我是觉得，就是人家常在讲的说，机会都是给准备好的人怎么样弥补你的不足？这个是我们过去的并购的一个想法却倒没有一定是讲说这是在一个危机中我们找到的转机了但是这10年来，当然如果没有并购，就是没有你找到一个比较大的 platform， 在上面再去成长的话，也不可能长到现在说突破10兆的一个企业。本来我们今年目标是靠自己就可以突破10兆，结果因为并购了日盛，等于我们这个10兆的目标提早完成了再跟日盛经合并以后，就已经完成，已经达阵了已经达阵了。所以当然想想这个10兆真的是一个很惊人的数字了这是我父亲生前常常在提醒大家，就是说这些钱不是我们的这些都是别人的所以你只是一个怎么讲 custodian 你是帮人家运用管好这些钱，那你从中间如果有差价或者有手续费的收入，这才是你应得的。基本上我就觉得说10兆的，大家是看资产我是看到更巨大的这种责任对于投资人对于保护对于存户对于社会，乃至于讲大一点，对这个整个世界你的负担的责任都比过去来的还要大。
做过药妆店，也开过百货公司。其实当时我有跟他们当时的领导人说，我们都在做 virtual， 为什么要去做实体啊？根本做不起来嘛。所以就我们某药妆店卖给那个现在那家是宝雅，然后我们那个百货公司就关了，就现在被微风接走。那时候我们反而心力都花在那个找方向。那个时候这个 online 就噼里啪啦就起来了，然后这群小朋友就开始起来。我常跟我老弟讲说 ，Momo 就是因为我们没去管，所以今天才发展成这样子。如果我们去管，绝对不可能是这样子。相对应的 Momo 的管理层其实当时也非常放手，他们下面的经理人你就看大家都很年轻吧，他们被赋予重任的时候可能都才30几岁，所以他们才怎么讲比较贴近这个市场的脉动，比较贴近消费者。说我们上面人没有做一些 strategic decision 也有啊，比如说对物流的投资，那这小朋友不敢去做的然后我们希望把它做到3小时。我们有看到别人然后才希望能够突破别人能够做的，然后这些 infrastructure 都得跟上啊。所以我常跟我们同事讲说，你要看现在 Amazon 在做什么事，买飞机耶，人家都已经不是在地上走，都已经天上飞的了。那我们要追的还有很大一段路要追。同业一定很庆幸，我们现在还没找到一个方法，怎么用我们的这些数位的 resources， 这个 Momo 啊，还有这些数位汇流的东西啊，我想我们同业一定很庆幸，我们还找不到一个 handle， 找不到一个方法。我这样举一个例好了，我们过去也有一个叫做创科办，本来要做的第一个事情，刚才讲大数据，就是把所有我们集团里面的这些数据、客户数据都去识别化比如说只有年纪，但是不知道是谁只有性别知道他电信账单多少，但是不知道是谁。这个其实是我们所有法令都研究过，都没有问题的，他也不准我们做所以说的很简单的，数位赋能但是你如果有主管机关这么保守的心态的话，你有时候做起来会觉得怎么讲？ very discouraged， 就是被浇冷水了，不能有这种跨公司的在数据上面的这种合作。大家都想说，你想想看，所有的外资过去都断羽而归富邦人寿到韩国的这个富邦现代人寿这个投资，本来我们去只是作为一个 minority shareholder， 那做一做以后，结果对方觉得说，我们做的比他好，干脆你继续增资，你来增，他不增了，然后变成我们占了75%，超过70% 的这个股权，变成我们控股。一刚开始也是共治的方式，而且大家分工比如说他们韩国的 partner 他负责业务，那我们进去负责精算跟财务，那渐渐的。上手以后，他说那整个公司干脆整条船都交给你了，所以我们就变成是船长了。我如果能批评一句，就是基本上是比较对于被监理的机构，像我们这种不是基于 trust， 就是说我不信任你做任何事情，所以我要把你管得死死的那你其实即便像到韩国或者我们现在去的这个香港他对于保险业的这个投资的这个限制都不像台湾这么严了。在这么严格的规管之下，那你能够创造什么机会？所以我们从很严格规管状况下训练出来的这种投资的 discipline， 到一个规管比较松的地方，当然它的成效就是放大了。我觉得这个别无他法了，就是一定还是要保持一个好奇心。像我也是一个很好奇的人，就是你要去
多看、多听、多学。我觉得就是好奇心完了以后，就是这种打破砂锅问到底，真正要把那个逻辑想清楚。你学到东西，那你要说一套来说给自己听，说服自己，你才有办法这东西变你的，以后有办法运用，甚至于拿来说服别人。其实我觉得年轻人比我们，事实上比我们那个年代现在的 exposure 要来得更广，更快。所以当然他们就是变成从一样啊，就是因为现在网络上也充斥了一大堆 garbage， 怎么从去污存精，从这些 garbage 里面找到你真正可以学习的东西。我是很庆幸说我们这一代，反正我们已经走得差不多了哈。我们过去碰到的挑战，跟这个整个世界的变化都比过去来的小很多。未来的年轻人，他要更3头6臂，才有办法能够自立成长。